今日真欢喜会当代表玉山新下义来教会清安讲道。这毋是我头一摆来教会，我会记得2014年的时阵，我捌来教会。迄个时阵我头一摆来，我就来卖手工皂，然后就站在那个电梯的门口，就是等着每一个离开的那个教会的长职。然后那个为了2015年要办那个港台妇女神学交流的活动，你敢会记得？恁敢有会记？所以对我感觉来讲，转来古亭教会清安讲道，亲像是转去家己的母会同款吼。迄个时阵，我真感谢古亭长老教会接纳我在这个地方，就是卖手工肥皂，然后认同我们做的事情。不过我虽讲来教会，感觉真熟悉哈。不过就是今日嘛是该行遐，今日要替玉山新下营清安讲道嘛是该行遐，因为下骹坐伫罗俊义牧师。我本来想讲，今日应该是piece of cake。因为我讲道篇有写了哈，结果我坐伫遐看到罗俊义牧师入来的时阵，我就想讲，嗨啊，是安怎伊今日会来古亭教会来聚会吼？我讲到遮，恁就知影讲我的台语无练转嘛。所以为着恁好，毋是为着我好啦，为着恁好，坐伫下骹袂着磨吼。请阮准我用北京话甲台语掺咧讲，会使吗？吼，好。若无我看恁会聚会到1点，下晡1点。好，我们今日咱所读的经文哈，是马太福音15章21节到38节。咱伫教会通常读即个经文的时阵，是将因分开来读，因为即个经文有3个故事，包含3个故事。第一个就是迦南妇女，她的女儿被鬼附的女儿得到医治。第二个经文就是在讲到瞎眼的、瘸腿的、哑巴的、有残疾的，好多的病人就来到了耶稣的面前，耶稣治好他们，所以众人就真稀奇哈，所以就归荣耀给以色列的上帝。要注意哦，他在这里说的是归荣耀给以色列的上帝，他不是说归荣耀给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上帝，他是归荣耀给以色列的上帝。然后第3个故事是讲到4千人伫即个所在食好饱哈，因为耶稣惊心食。在教会里面，我们通常分开来读这3段经文哈，然后强调的都是神迹，因为被鬼附的得到医治，因为瞎眼的、瘸腿的、哑巴的、残疾的，他们都被治好了，因为4000人可以在旷野没有东西可以找的地方哈吃饱。我们认为这是在讲神迹的故事。其实我们今天所读的这个经文合起来看，你把这3段经文合起来看，它讲的不是神迹，它讲的是奇事。奇事大概是我们这辈子绝对不会陌生的事情。我们都有出生，我们都有死亡，然后我们在这个世界上面都经历奇事。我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阵，搬厝对嘉义搬到台北的时阵，去学钢琴。那个时候大概是我小学4年级的时候，迄个钢琴老师头一摆看到我，伊就问我讲，你对倒落来？我就讲我对迄个南部。然后他接下来他就说，哦，乡下。我就说不是乡下，是嘉义市。市，因为我心里面想市就不是乡下啊。但他重复了一遍，他说，哦，对真卡来。我出来了以后就非常的生气。
因为我觉得我熟悉的那个家那个环境，它不是好像那种都市人很亲近的乡下。迄是我细汉时阵小学4年的时阵发生的代志。结果我带我的查某囝对恒春来台南读册的时阵，从恒春到台南读书的时候，他去学校，然后有一天他回来跟我讲说：“妈妈，同学说我从乡下来。”过了没有多久，他在台南国中读完了，到读高中的时候，到了台中。有一天他回来跟我讲说：“妈妈，同学说我从台南来，台南市乡下。”然后他到了台北念高中，他高中念了2所学校。然后他到台北念高中的时候，他有一天又回来跟我讲说：“妈妈，我觉得台北人很坏。”我问他说为什么？他说他们问我你从哪里来，你国中读哪里的？然后他就说我国中就是读那个台中的天主教的学校哈。结果台北的同学又跟他讲说原来从乡下来。20多年之后，乡下这件事情仍然就 repeat 在我的女儿的身上，她经历到人家不停的说她是乡下，但我那时候只经历到1次她不停的经历所以我突然之间发现全台湾都是乡下，到处都满是乡下，大概除了台北市不是乡下之外，其他都满是乡下。所以歧视这件事情，你发现它不会消失。我们经历生，我们经历死，然后我们经历歧视。然后今天的经文讲的就是歧视。为什么今天的经文我会讲不是讲神迹，是在讲歧视呢？因为圣经学者认为这是一段非常难以解释或理解的经文。使徒约翰殉道之后发生的这段经文，接下来就是耶稣受难的故事。所以这3则叙事拢是发生在使徒约翰殉道以后，耶稣入去迄个外邦人的所在。而且根据马可福音的记载，马可福音7章31节的记载，耶稣进入外邦人地界的时候，走了一段非常曲折的旅程。马可福音说，耶稣是离开推罗以后，经过西顿，然后沿着底加波利的海岸来到加利利。这是这个旅程的这个行程。圣经学者 William Barclay 说，这个行程不合理，因为从地理位置来看，就是推罗在这里，西顿在上面，加利利海在推罗的南边。耶稣要到南边，但他往北走，然后绕了一大圈，到了底加波利，希腊10城的联邦，位于加利利海的东边，然后再下去。这个不合理到什么程度呢？那亲像咱今日要去日本到韩国，但是我们选择先飞去新加坡机场过夜转机，一样很诡异。所以 William Barclay 认为说，这是一个诡异的行程。他如果要去2点之间最近的距离，岂不就是往南吗？为什么往北？然后绕了一大圈再过来。这一大圈花了多少时间呢？咱今日读这个经文，想讲这是发生在3天内底的故事，对不对？不过其实不是安尼，圣经学者认为讲，耶稣走的这趟旅程花了他整整6个月，从春天走到夏天。所以这个故事的场景，从原本让5000人吃饱、绿油油的一片田园风光，转变为4000人得喂饱的酷旱难耐、寸草不生的一片那个旷野。圣经学者在问，为什么耶稣需要时间？有人认为耶稣需要时间，好预备自己跟门徒去面对受难试炼的领导，是没错，我们可以理解。
任何一个感觉自己要面对死亡的人，都觉得他自己需要时间，他需要时间打理事情。但是耶稣需要时间这件事情，是真的只是为了他死亡做准备吗？如果是为了死亡做准备，他死前需要打理什么事情呢？这里就牵涉到我刚刚说的这件事情，我们所读的经文跟启示有关了。因为根据修辞批判的学者认为，耶稣在这里，他显然与一群外邦人共处在一起。从哪里可以看出来？好，修辞批判认为说，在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叙事里面，马太不停地在暗示有外邦人在他们当中。因为第一个，他提到迦南妇女；第二个，他提到他们赞美以色列的上帝，不是赞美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上帝，是赞美以色列的上帝。第三个，他提到了7个篮子。7个篮子呢，是一种有盖的大篮子，可以装下1个人。他使用的原文是专门指的是外邦人使用的篮子，这个不是犹太人专用的篮子。犹太人为了避免外邦人不小心碰到他们的东西，他们使用的篮子是特别经过设计的，是那种肚子很大，然后瓶口很窄，比较像水壶型的那样子的篮子。因为在这个地方叙事者特意使用了这些词汇，所以我们说耶稣需要时间这件事情与骑士脱不了干系。弟兄姐妹，你想马太福音是写给谁的？马太福音是写给犹太基督徒的，但是就是在这个写给犹太基督徒的这个福音书里头，他特别的提到暗示，在耶稣死前这6个月，有外邦的信徒在他们当中。这件事情让我们有疑惑，如果耶稣真的像他所说，在经文所说，他是单单奉差遣去寻找以色列人中迷失的羊，那么其实可以不必这么样子的曲意暗示外邦信众的在场。所以接下来我们要问的问题是，耶稣要打破什么样的歧视？他如何打破这个歧视？为什么这个歧视跟他的死亡有很密切的关系？歧视究竟跟上帝国有什么样子的关联？弟兄姐妹，外邦人在当时的犹太人眼中是所谓的他者。好，那些看自己是上帝儿女的我们犹太人呢，会为了与他们外邦人保持距离，不愿意进到外邦人的地界。这就是为什么耶稣选择在施洗约翰死之后退到西罗推顿去，成功的避开那些追着他穷追猛打的法利赛人跟文士。那时候的外邦人称这些他们，那时候的犹太人称这些外邦的他们叫做狗，然后有各式各样的名词出现，说是外邦的狗、异教的狗。到了这些他们的外邦人受洗成为基督徒之后，犹太人有给他们取了一个新的绰号，叫做基督徒的狗。犹太人认为他们一出生就是不洁的，所以刻意区隔到不愿意吃他们碰过的东西，怕他们不小心碰到他吃的东西，所以制作那种形状特殊的像水壶形状的篮子。弟兄姐妹，我们讲到这边的时候，你大概不会以为说称呼别人是狗不是侮辱，大概不会礼盲到认为说我们设计这种种的篮子，对他者的种种的区隔跟回避，只是我们的风俗习惯，它不会内化成为我们心中根深蒂固的歧视跟偏见。然后就来到我们今天的经文了，耶稣要处理歧视的问题，但如何处理呢？我们今天的经文
发现它其实有3个段落所连接，然后这个骑士的行为，最主要是表现在吃这件事情上。26节，耶稣先是拒绝医治那个女儿被鬼附的母亲，说拿儿女的食物给小狗吃是不对的。他是在引比喻的讨论吃的事情。然后到了32节，我们发现耶稣主动关心起这些会赞美以色列上帝的外邦人，说我很体贴这一群人，他们跟我在一起已经3天，现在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吃，我不愿意叫他们饿着回去。现在他在真实的讨论吃东西这件事情。为什么吃跟歧视会扯上关系？其实不需要念什么文化人类学，我们大概多少都有一点这样的体验。因为分享共识具有重要的文化意义，它关乎的不只是2片嘴皮跟牙齿之间的关系，它涉及到的是平等关系的再现。我们通常透过吃来表现我们的团结，表现我们是一家人，表现我们自己有亲密的关系。不同的社会阶级往往会因此决定了不同的进餐顺序跟仪式。如果弟兄姐妹有看过吴念真导演拍的《斗赏》那部影片，你就会了解这件事情有多么重要。在《斗赏》的影片里头有一幕，这个贫穷的小家庭有客人从外地来，非常的快乐。平常他们吃的就是省吃俭用，但那一天呢，他们杀鸡宰羊，然后就是比班金车抽的一餐哈，然后客人来了，非常欢喜快乐的进餐。但在那个场合里面，电影告诉我们，有人放声大哭。为什么放声大哭？有一个小孩子在厨房的门的这边，透过那个门缝去看餐厅里面客人跟男性主人一起吃饭的场景。因为小孩子非常期待，平常都没有吃过什么好吃的东西，所以他们那天买了鱼，他非常期待会有鱼留下来，他们可以吃。可是当他看到客人最后一块，连最后一块的鱼都没有放过的时候，他就非常失望，然后在餐厅的这一边放声大哭。那个是团聚的时间，那个是快乐的时间，但是那个时间不属于这个小孩子哈，小孩子只能吃他们剩下来的东西。然后在餐厅的这一端，对不起，不是只有小孩子，还有女人。煮这餐饭的女主人，她不会在那个地方吃这餐饭，她不会享受这餐饭的快乐。这件事情不需要任何文化人类学的训练，我们就知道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这里那个时候的社会有一个父权的阶级在。好，所以吃喝这件事情，不管是在圣经、犹太的文化，或者是在台湾的文化里面，都是这样子。它涉及到非常浓厚的文化仪式。好，那今天的经文就特别透过讨论吃这件事情，以及关心吃这件事情，来凸显耶稣希望他的门徒平等的接纳外邦人。所以你发现这段经文的叙事是非常特别的。他一方面讨论吃，象征性的吃，所以耶稣说不好拿儿女的饼给狗吃。然后他中间夹杂了一段非常重要的上帝国的叙事，瞎眼的得看见，跛脚的得行走，被压制的得释放，被掳的得自由。众人就开始赞美以色列的上帝，然后耶稣确实的关怀这些外邦的跟随者，在他的门徒当中有没有的吃。弟兄姐妹，除非我们认为这段经文描述的是一个意外，耶稣要去加利利海，但意外的往北，然后又意外的绕了一大圈，然后走了6个月，意外的到了这个加利利海。
或者是他就是意外的遇见了迦南的妇女，然后意外的有一群人把瞎眼的那个瘸腿的跛脚的那个带到他的面前，然后让他意外地医治了他们，然后他意外的关心起这些人有没有吃。如果他不是意外，那么这件事情就跟上帝国的福音讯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上帝国的讯息是什么？我们对耶稣的理解是什么？如果我们接受也相信耶稣的死是要以自己的身体推倒使他们互相敌对、使他们分裂的高墙，为要使人与人可以借着他的生命形成新造的人，可以和平相处，要借着他的死，借着他的十字架，使两者结为一体，得以跟上帝和好，不再分我们跟他们，使得他们全部都成为上帝子民的同胞，是上帝一家的人。那么我们就会发现，耶稣在他死之前的确需要处理歧视这件事情。耶稣走的这一段6个月的旅程，奇怪的旅程，是与上帝国的福音有深刻的信仰与神学的关联的。因为如果没有处理这件事情，耶稣死后留下了教会，只是相濡以沫的小圈圈，犹太人的小圈圈，他们不能见证基督整全的福音。耶稣的受难就只会被记得，被后来的教会里面的人记得，那是犹太人的传奇。他不能因为他的死而复活，成为拯救世间众人的基督。弟兄姐妹，平等接纳，或者是说没有歧视，不分彼此，其实不是容易做到的事情。犹太人的歧视外邦人是有根有据的，因为根据圣经记载，以色列人攻下迦南人的城镇之后，就要照着耶和华的吩咐，这是记载在申命记7章2节。耶和华吩咐他们说，你们要击败他们，彻底消灭他们，不可连续，不可与他们缔结条约。你相类似的信息，你可以在其他的经文里面找到，民数记21章1到3节、34节、35节，约书亚记6章20节，非常多。所以对当时的犹太人来说，不与迦南人混杂在一起是他们的传统。这个传统背后有他的宗教信仰做背书，然后歧视就从心里面的想法变成了一整个体制，甚至变成了他文化的一部分。那种篮子是他文化的一部分，那种语言称外邦人是狗，迦南人是狗，是他语言的一部分。可是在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里面，你发现耶稣偏偏是称赞一个跟他顶嘴，说主啊，可是小狗也吃主人桌上掉下来的碎屑的迦南妇女，称赞他说你的信心好大。耶稣勇于打破他从祖先传承下来的种族区隔。弟兄姐妹，你们觉得这个迦南妇女是怎么样子来祈求耶稣的呢？经文告诉我们说，她放下她自己的宗教信仰，她跪在耶稣的面前，卑屈下拜，有软的有硬的。放下自己的宗教信仰，卑屈下拜是软的，硬的是什么呢？硬的是跟上主顶嘴，跟耶稣顶嘴。经文告诉我们说，他是怎么顶嘴的？他说，在耶稣说不好拿儿女的饼给狗吃的时候，这位妇人这样子回答他说：“主啊，不错，但是狗也吃他主人桌子上掉下来的碎渣。”弟兄姐妹，这个妇人的话，我们翻译成现在的话来说，他仿佛就是在要求耶稣根据上帝的本性医治他的女儿。他没有说只给我，你只要开一个特例就好了，只要医治我女儿，其他人你都不用医治。他提出的要求是说什么？是说
主人会照顾自己家里面的所有的生物，包括狗。他是按着上帝的本性来求的，所以他求的不是一个特例，他求的是一个常规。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表达这种情绪，或者表达他所要祈求上帝的话，他很可能会这样子讲：除非这个世界上没有上帝，如果这个世界上有上帝，上帝是上帝，不是魔鬼，他就一定会同情怜悯我女儿的痛苦。因为他是按着上帝的本性求的，他的坚信促成了耶稣改变他的态度。所以耶稣也用很激进、跨越种族界限的爱来呼应他的这个祈求，说：“妇人，你的信心好大，照你所要的给你成全了吧。”经文告诉我们，女儿就在耶稣回应妇人的当下好了起来。如果我们发现在这一开始，耶稣受到妇女的挑战，回应了她的需求，那么在经文的末了，当他们不再是隐喻的讨论吃的这个问题，而是真实的关切吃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耶稣现在变得非常的积极，就像那个妇女一样，就像那个妈妈来求耶稣的时候一样，他开始鼓励他的门徒去效法这样激进的爱。门徒在这个时候其实是已经经历过5000人吃饱的神迹了，可是当耶稣关切这些外邦信徒没得吃的时候，他们对耶稣的回应是冷淡的。他们很礼貌的推拒说，在这偏僻的地方，我们要到哪里去找足够的食物给一大群人吃呢？弟兄姐妹，你们觉得他们讨论的真的是吃这件事情吗？找食物很困难这件事情吗？很可能不是。5000人都吃饱了，4000人会吃不饱吗？他们的回应很可能是用一种委婉的方式告诉耶稣，我们不要跟他们一起吃。但耶稣并不放弃，反而进一步问他们说：“那你们到底带了多少饼？”然后要求他们吩咐群众坐下，之后祝谢，拨饼分给门徒，再命令他的门徒分给众人，让大家都有东西得以吃。一开始不太情愿的门徒再一次经历主耶稣基督激进的爱。这段经文我们读起来的时候会非常就是让我们觉得震惊，因为你会发现说，在耶稣的时代，如果就曾经用4000人吃饱的这个形式去敦促他的门徒要打破犹太人跟外邦人的这种隔绝的时候，你就会特别伤心。你在使徒行传，好，或者是甚至后面的保罗的相关的书信里面，就再次知道，就是说，当有犹太人到这个外邦的基督徒的教会里面的时候，彼得特意离开他们，离开那些信主的外邦人，然后跑去跟犹太的门徒犹太的信徒一起吃饭。这种事情一再的发生。弟兄姐妹，我们今天在教会里面阅读这些经文的时候，惯常去强调这些经文指的是神迹，就4000人吃饱在这里面是神迹。但是有没有可能这件事情不是神迹，是出于耶稣的感召，他超越族群的爱，让不管是犹太的信徒或者是外邦的信徒，纷纷拿出他们仅有的献上，然后自己省着吃，好与别人一同分享。不管我们接受这是神迹，或者是耶稣的人格的感召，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提醒我们，爱，基督徒的爱，在教会里面的爱，它不是东西，它不是有限的资源，它不会因为越爱就越少，
相反的，因为我们越接纳人，我们越多爱人，我们就会越多生活在爱中。弟兄姐妹，今天我们的教会可能没有迦南人，可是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在我们的文化视角里头，也有我们心目当中想象的他者。比如说东南亚的新住民，比如说原住民。东南亚的外籍看护，早先你们应该知道，他必须定期返回母国，